无数次。今天就和大家一起来翻卡册。首先登场的是三丽鸥偶像日记，大耳狗的普卡汪萌萌翅，多层纸雕的校园卡巨可爱。这个系列我还欧到2张编码卡，卡面工艺美到我失语。然后是三丽鸥明星派对，这个系列还出了立牌卡。来到了我最爱的圣诞系列，请欣赏我的梦情小卡，复数我吃。新出的奇梦包我还没收齐，非洲人还差好多大耳狗，但绝不影响我欣赏异形卡的美貌。万化，你真的太会做小卡了，建议和三丽鸥一起锁上，拜拜。